悉心节欲，待时而发。拿起武器，开战！开战！拿起武器。成天所助，我军必胜。开战！行则同进，战则同袍。准备急行军，杀呀！今日此胜，乃称天之恩泽。出击，请下命令，点燃激情，痛击敌军，燃遍天下。满怀信念，奋力一战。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心怀怒火，奋勇杀敌，释放怒火吧。杀呀！平息战乱，为了天下大业。法令必行，全军前进。心怀智略，不断前行。团结一心，出其不意攻其。平定天下，天下宿命尽在我等，不辱使命。准备急行军，恢复原样。朝有长退，势有盛衰，此役我军寡不敌众，终至全军覆没。昔日枕戈待旦之健儿，如今已是战场上的累累白骨，除此之外别无所存。胜败无常，生死难知，今国乱岁凶，四方扰攘，唯强者可立于世。此方诸侯智略不足，又无强援，今已湮灭，碾为尘埃。但若说凤凰浴火，也是未可知也。我军将领虽浴血奋战，然仍不敌群贼，惨遭贼人擒获。未料敌竟痛下杀手，将军已不幸遇害。刀斧无眼，主公今当兴兵血恨，以告将军在天之灵。主公，众位谋士有事相求，望主公能依计行事。主公帐下文武济济，所议自有其道理。须知无事之君难成大业，荒地之木不可参天。燃遍天下，遵命，见识一下我们的激情。
我军如有天助，气焰大盛，就当我便宜你们了。唯有扫清六合，天下才能平定。门外何人？有何吩咐？愿闻大人之志，在下定当赴汤蹈火，不辞万难。晚风预设，则屏息凝神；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准备远征。保存体力。保存体力，以备不时之需。至柔如水，以应万变。不行，心运良谋，这样行不通。智如流水，心如止水，不可能这样做。神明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不，至柔如水，以应万变。原地候命。团结一心。我等心怀忠贞，才有此胜。现在来尽情庆贺吧！满怀信念，奋力，纯心守贞，我绝不动摇。平定天下，一往无前。拿起武器，天下宿命尽在我等。扫清六合，今夜宿营于此。请下命令，向前进军，斗志可不能肆意燃烧。居安思危，未雨绸缪，以柔克刚。三，告诉众人，我回来了。一统天下，折而不摧。心如止水，气聚神凝。我已归来，欢呼吧。
太阳照耀之下，万物始生，若掉以轻心，则万物俱焚。一统天下，召集众人，有要事商议。只能忍了。非善事。快撤！撤退！团结一心，三思而后行。快去，迅速出击！违令者斩！团结一致，向前进军！开战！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攻占此城，正合我计。稍事休息，释放怒火吧。万民之声，不可小觑。时局变动，堪乱讨逆。
沟通有误。聚气凝神，拿起武器。平息战乱，怒吼吧，击垮敌军，智如流水，千层波浪充实巨岩，准备行动，稍事休息，立马出击，杀，不露声色，挽弓欲射，则屏息凝神，至柔如水，以应万变，如此只能平添祸乱。挽弓欲射，则屏息凝神，淹没敌军。我军智略胜敌军一筹，他们对天下毫无裨益可言。讨平逆贼，匡扶天下，拿起武器。力求上进，功名震天。法令必行，恢复原样。
给我快滑！起帆远航，怒吼吧！奋力一战！今日此胜，乃成天之恩泽。让他们死得体面一些。悉听尊便，登进油窟在所难免。出征数日，今日始归。出发，汇报一下，我不在的时候都发生了些什么。一统天下，一往无前，身心俱疲，难成。治行天下，势如利刃，拿起武器，行动如一，杀！锐不可当，挫其锐志。人们蜂拥而至，赶来此郡，不露声色，一往无前。一统山河，为了天下大义。今日此战，乃是大义之胜。我军势力得以扩张，心有所欲，引而导之。聚气凝神，不可勉强行事。定乱安民，一往无前。准备急行军，天下宿命尽在我等。原地候命。这样行不通。根壮而后，枝叶繁茂。秩序井然，则四海可定。心怀智略，心境澄澈，天下庶几可定。砥砺内心，
平定天下。不辱使命，天命在我，谁敢不服？占领此城乃是谨慎之举。廉洁奉公，忍受苦难。振作起来，回归原状，拿起武器。心如止水，气聚神凝，开战。缜密谋划，方可取胜。势如狂澜，势如狂澜，怒吼吧！新训良谋，淹没敌军。敌无良谋，须臾可破。治行天下，撤退才是明智之举。心怀智略，天命在此。吾之妙计，算无一策。绝不畏惧，绝不留情，砥砺内心。不要分心，全力奋战。吾之妙计，算无一策。智略所指，我之所在。开战，保固江山，立刻群敌。大人，有何贵干？大人召我，荣幸之至。有何吩咐？千层波浪，充实巨岩。智取胜于强攻，正用得上此城。正在行进，保卫营地，悉心节欲，待时而发，心怀怒火，奋勇杀敌，点燃激情，痛击敌军，团结一心。稍事休息，向前进军，不敢苟同。全力奋战，则战无不胜。
思维迅捷，则可避其锋芒。违令者斩！不，全军出击，都打起精神来。我军必胜。憧憬胜利，尔等必将无往不利。我的目标十分明确，休整一番就能坚耐如故。破浪长驱，若要心境，不，时局变动，勘乱讨逆。冷静沉着，坚如盾牌，势如利刃。必须休息，迟早要休整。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坚定不移。行事谨慎，可称机敏。身心俱疲，继续休整。